怎么分辨一个男人是否真心爱你？就看他有没有为你做这3件事。第一，无论你们吵得多狠，会主动低头。真正爱你的男人都会知道，男人先低头，感情更长久。两个人在一起难免会有争执吵架，但如果每次他都认为自己没有错，错都在你，那说明他的心里只有他自己。第二，会发自内心的心疼你。一个真正爱你的人，你难过了，他会比你更难受，是不舍得你受苦受累的。有重活脏活，他会抢着干，舍不得你受一点伤害。第三，舍得为你花钱。钱虽然买不来感情，但可以检验真心。一个男人爱你到极致，会想把所有好的东西都买给你。如果一个男人明明有钱，却不舍得为你花，对你抠抠搜搜的，只能说明他不爱你。你明白了吗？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一个幸福的人。如果你的婚姻不幸福，但又舍不得放手，不妨来听听我给你的建议，会让你有个正确的婚姻观。一定要点赞分享给你的老公一起看。首先，网上的毒鸡汤就不要再看了。也许他说的有道理，但并不适合你的婚姻，除了制造焦虑，对你们的感情来说没有任何建设性的价值。因为每一个人的性格不同，表达爱的方式也不一样。爱情并没有唯一的评判标准，爱不爱你心里最清楚。一定不要在冲动的情况下做任何决定，很有可能会后悔一生。争吵是婚姻的常态，感情再好的两个人，一生中都有200次想要离婚，50次想要掐死对方的冲动。我们要对自己的情绪负责，要知道有些话一旦说出口就没有办法收回了。也不要总要求对方为你改变，他可以为你改变一阵子，但改变不了一辈子。因为每一个人都有权利选择自己舒服的方式去生活。如果不想相处的那么累，那就学会降低期待值，不要羡慕别人的感情有多幸福。你看到的只是他们展现出来美好的一面。回家关上门是什么样的谁也不知道。世界上没有完美的爱人，也没有完美的婚姻。试着接受对方的小缺陷，相互磨合，才能成就好的婚姻。所谓三观不合，真的不能在一起吗？三观指的是人生观、价值观和世界观。这三观会随着年龄的增长和经历而改变。两个人在一起久了，经历了相同的事，三观自然会逐渐同步。真心相爱的两个人会彼此交融，共同进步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一个幸福的人。这种男人会毁了好女人的一辈子。有些男人他看上去很好，但是你跟他生活在一起，会让你很痛苦。不管你们之间出现了什么矛盾，发生了什么问题，他都会觉得全是你的问题，自己没有错，让你认为自己所有的付出都是白费啊，甚至感觉不到自己的价值所在。这种深深的无助感往往会让你很崩溃。跟这样的男人生活久了，你会越来越不快乐，越来越不爱自己，还会失去自我。建议你多做一些爱自己的事。为什么你老公本事小，脾气大？这种男人都有一种情节，能力越弱，自尊心就越强，事实上蛮自卑的。俗话说啊，这就是本事小，脾气大。因为这种人接受不得别人反对的意见，跟这样的人生活在一起会很累。往往你还没有开口，他立刻就像炸毛的猫，摆出一副攻击的姿态，尤其是对最亲近的人。其实这些男人都是纸老虎。婚姻生活面临危机，离婚真的得不到解脱。如果你或另一半有离婚想法的人，一定要看完，记得转发给他。第一，别指望换一段婚姻会更好，那样你注定不会幸福。海誓山盟不能当面包，婚姻不是儿戏。如果你不明白这个道理，跟谁过都一样。不要觉得过不好是因为选错的人，没有遇到真爱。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真爱啊，都是新鲜感而已。第二，婚姻里真的没有完美的另一半，别对伴侣抱有太高的期待。过度的挑剔是婚姻的天敌，对伴侣的期望低一点，你会发现他给的都是惊喜。第三，世上没有完美的婚姻，你觉得别人日子过得好，那是他们糟糕的一面你看不到。有些夫妻感情好，可经济条件不好；有些经济条件不错的，婆媳关系却处得鸡飞狗跳。就像围城那样，城里的人想出去，外面的人却想进来。重要的是，你要想清楚自己的婚姻到底是怎么回事，不要因为逃避就选择离婚。
而且二婚的问题真的不比头婚少啊。原本只是想要一个拥抱，你不小心多了一个吻，然后你发现需要一张床、一套房、一个证，离婚的时候才想起，你原本想要的真的只是一个拥抱。我们想要的远远比我们需要的多，而攀比就是你和幸福的一道墙。你的老公脾气暴躁，还满嘴脏话，你有想过原因吗？这个视频一定要看完。首先，你要知道他为什么脾气暴躁。这种人小时候所受到的家庭教育一定有语言暴力的。等他们长大以后，一遇到不顺心的事情，就想用同样的方式来解决问题。有的人甚至稍不如意就会火冒三丈。结婚以后琐事不断，生气的时候什么狠说什么，丝毫不会考虑后果跟对方的感受。情绪是靠管理，而不是控制。遇事发火的人通常不知道自己到底想要什么，只能用暴躁的方式来表达。而情绪的井喷，若不是当作动力来改善生活的话，那就是在浪费生命。教你一招啊，当他发脾气的时候，不要给予任何回应。你想象一下，当你发脾气的时候，别人跟你对着来，还是给你时间冷静，哪种方式更有效？在他情绪激动时，你跟他说什么都没有用。这个时候，你就好好的陪着他，给予他肯定和安慰。等他情绪稳定了，你就可以好好的跟他沟通，这才是最好的解决方式。这些年啊，我见过很多婚姻不幸的女人，从众多咨询当中，我就发现她们的生活之所以一地鸡毛，是因为嫁给了这类男人。就是无论发生什么矛盾，他永远认识不到自己的错误，即使知道是他错了，但也不承认，随时都是一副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的态度，甚至反过来挑你的刺儿，说各种狠话，把错误都推到你身上。你跟他根本没有办法沟通，还没聊两句呢，就变成了吵架和冷战。时间长了，在外人的眼里，脾气暴躁的是你，不好好过日子的是你，错的永远都是你。吵架是你无理取闹，冷战是你逼出来的，就连他犯了原则性的错误，也都是你的问题，因为你不够懂他，不够体谅他，没把他当一家之主。说的再难听一点，就是你为他当牛做马，人家就真的把你当牲口。自己为这个家任劳任怨，到头来丈夫一句关心的话都没有，还觉得你做的都是理所当然的，劈头盖脸就是一顿冷嘲热讽，抱怨挑刺。你还不能还嘴，因为只要多说两句，肯定又要吵起来了。相信很多人都应该有这样的经历吧，从满心欢喜的嫁给他，到如今的心如死灰，想要一走了之，但为了老人孩子，只能咬紧牙关忍下去。你家男人是这样的吗？如果你不堪忍受，又没有解决办法，可以来找我聊聊。今天这个视频看完，相信你跟婆婆的关系会改善很多。记得点赞保存下来，以免找不到。第一，首先要主动降低对婆婆的期待值，这是提升婆媳关系的第一要义。把婆婆当成远方亲戚，你不用像对女儿那样对我好，我也跟你保持基本的客套和尊重。第二，不要总向老公抱怨婆婆的不是，让老公夹在中间左右为难。当你试着用理解和体谅的心态跟婆婆相处时，你会发现老公的天平在慢慢的倾向于你。当儿子的能不知道他妈妈的缺点吗？他一定知道，他只是不喜欢让你提醒而已。第三，敬而远之。婆婆老是喜欢干涉你们的生活，本质上是因为她干涉她儿子已经习惯了，所以怎么办？最好的方法就是不要住在一起，你的生活圈不要让你婆婆来参与，也不要参与任何婆婆家的事，因为你处理好了，没有人感激你；处理不好呢，就是你惹的事儿，你就让你老公去管就好了。聪明的媳妇儿不会把婆婆当妈，无需刻意讨好，也不用委曲求全，就这么简单。婆媳关系其实不难相处，你要明白，你想要的是幸福的婚姻，而不是跟婆婆争出个是非对错。只要我们用豁达的心态去看待问题，一切都会迎刃而解。人生啊，委屈在所难免，不计较不是窝囊，而是智慧。